Hello，各位朋友，早上好啊！最近呢，小叶老师的身体被验出了什么疲劳症状，真的是超疲劳的哎！哇，就是永远不知道怎么睡，都睡不饱的样子哇，然后超累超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这种感觉啊？千万不要像小叶老师一样好吗？小叶老师是长期累积下来的疲劳，变成真的是真正的疲劳了啊！每天脑都很神神的哎。而且最近呢，看到一些人合伙的事情，我觉得小叶老师本人还是觉得说独资可能会比较好吧，因为合伙有它的风险，万一你想撤，那对方不想撤，哇，那你免不了要打官司的哎，世界就是这样，没办法。好了，那小叶老师最近呢有一个多年失散的好朋友又要回来找我，可是呢，这朋友我觉得他不是很好，就是他自己闯下的祸呢，没有办法自己去收拾，然后每次都是要别人来帮他擦屁股，我觉得很烦。然后在他有需要的时候才会想到小雨老师，我觉得这种朋友不是什么好朋友，所以小雨老师就把他 delete 掉了。这种朋友不需要啊，要这种朋友干嘛呢？他吃喝玩乐的时候想到他自己，然后有苦难的时候想到别人，别人是欠他的嘛，是吗？唉，没有必要了。啊，好了，小叶老师今天就无聊，早上随便哈拉着两句。如果有朋友也跟我一样得的是那种长期疲劳的慢性症状的话，或是什么咳嗽的那个症状的话，随时欢迎跟我聊天哦。讲到咳嗽，小叶老师之前因为也是慢性疲劳关系，然后咳嗽咳了长期1年以上，后来吃西药没有好，我就挂了大医院的胸腔内科，然后也照了胸部 X 光，结果他说我的肺很漂亮。然后怀疑就是过敏的关系，然后开了什么艾克坦啊、过敏药啊、止咳糖这样给我喝，可是我觉得吃了都没有效果。后来去看了大医院的中医，中西合并调理加针灸，我才好起来。为什么要针灸？因为我那个时候就是我咳嗽咳到我的那个胸腔骨下面的肋骨的筋骨那边膜啊、肌肉都会痛，所以我才去针灸，后来就好了。减少咳嗽之后，我的那个疼痛也就慢慢好起来。所以久咳不愈的朋友，千万不要一直吃甜食生冷